我在10月10日做了一个叫“我为中华民族日泪盈眶”的视频，里面提到大陆民众在国庆节期间快闪唱我的祖国的事。很巧，我在10月17日的德文 Die Welt 世界报上看到德国记者的一篇为China's Erwachen 中国的觉醒的报道。武汉火车站我的祖国快闪，武汉车站我的祖国快闪，我在 YouTube 看过。现在看看世界报记者 Stephen Oss 的报道。突然有人弹起吉他，诧异的旅客们的目光都朝向了那位吉他手。武汉国谣民谣歌手冯翔开始唱：一条大河波浪宽，风吹稻花香两岸。佩戴红领巾的少年先锋队员们穿越火车站候客室，一起唱这是我的祖国。坐在候客室的中央广播电视总台 C7DV 女主持人王春笑接着唱下一句，接着上百名群众加入合唱：这是美丽的祖国，是我生长的地方。我在10月10日的视频中提到歌词中有下面这一句：朋友来了有好酒，若是那豺狼来了，迎接他的有猎枪。这位记者提到，在2011年的时候，著名钢琴家郎朗陪当时的大陆国家主席胡锦涛去美国访问，他在白宫国务院中为胡锦涛和美国总统奥巴马弹了《我的祖国》这曲子。很多美国人说这是反美的宣传歌曲，因为这猎枪对准豺狼的句子是要中国人打死美国军人。郎朗反驳说，我只选择在白宫演奏《我的祖国》是因为这首歌让我们中国人觉得骄傲，这首歌表达了我们的感情。中央广播电视总台把快闪的视频放到 YouTube 上， YouTube 在视频底下注明 CGTV 是由中国社会全额和部分出资的媒体。世界报的记者也提到，习近平最近在深圳演讲中咳嗽的事。习近平咳了3次，电视台立刻把习近平咳嗽的镜头切换到听众。中央电视台把习近平现场直播放到 YouTube 上，后来他们把视频删了。这位记者说，习近平咳嗽的视频在台湾电视还是可以看得到的，因为台湾有新闻自由。如果大陆把台湾统一了，那里一定也会有快闪，快乐的人民也会唱我的祖国，但不会有人咳嗽，至少不会在电视上。